从设计初期，我们的目标就是希望提供给 PING 3D Printer 的操作者更好的使用体验。所以我们重新思考了各项机构，并且加以改良及整合，兼顾外观及内在的稳固结构，能够带来最好的电影品质，并且能够确保机器在任何的情况之下都能够稳定的运行。为了缩短机器与你的距离，我们选用了更直觉、更容易上手的图形化触控式界面。模组化的快拆喷头也能够让你更轻松的更换。同时，我们也准备了各种尺寸以及能够对应多种材料的专用喷头供你选择。这些改变都是为了让 PING 3D Printer 能够更好的成为你的工作伙伴。所以，无论你是一位喜欢 DIY 的玩家、产品设计师、样品制造单位，或者是传统加工产业，我们期望 PING 3D Printer 能够成为一台称职的工具机，并且协助你开创更多的可能性。